据日本产经新闻1月18日报道，美国空军已经开始在东海上空部署了 AW-ACS 预警机。连日来，日本航空自卫队的 AW-ACS 预警机也在该空域飞行，与美国一起加强了对中国飞机的空中警戒。据悉 ，AW-ACS 是英文机载预警和控制系统的缩写，兼具预警和控制功能。一般来说，这种系统配备到大飞机上是真正意义上的预警机。日本自卫队配备的这种预警机是 E-767 型，驻日美军配备的有 E-3 型。相比之下 ，ERC 这种中小型预警机，其探测性能和滞空时间与 AW-ACS 大型预警机不可同日而语。AW-ACS 预警机能在第一时间探测到靠近的飞机。日本方面称，由于冲绳县宫古岛的航空自卫队地面雷达无法探测到钓鱼岛上空低空飞行的飞机，才使得去年12月中国国家海洋局的飞机得以进入钓鱼岛上空。据悉，日本是东亚地区最早建立空中预警机制的国家。1983年起，日本航空自卫队配备了13架格鲁曼公司的 ERC 型鹰眼式空中预警机。这种预警机具有6小时巡航时间、576公里每小时的巡航速度、2580公里航程和探测距离320公里等工作能力。ERC 鹰眼能同时追踪众多目标，并指挥对其中40个目标实施拦截，实现了远距探测、自动目标跟踪和高速处理的一体化。除了 ERC 这种中小型预警机外，日本部署的 AW-ACS 大型预警机也称 E-767。目前，日本拥有4架这样的预警机，该机是以 B-767-200ER 型客机改良而成，机体全长48.5米，翼展47.6米，高15.9公尺，最大起飞重量175吨，未经空中加油的滞空时间长达13小时。它相当于一座先进的空中指挥所，不仅能探测400公里范围内的数百个空中目标，引导和指挥30批飞机进行拦截作战，还能进行电子侦察，截获对方的空中无线电信号。再加上日本在冲绳本岛、与那国岛、下地岛等地部署的地面监视雷达，因此日本在钓鱼岛附近的态势尤其值得关注。此外，驻日美军围绕钓鱼岛出动的 AW-ACS 大型预警机，即为前面提到过的 E-3。E-3 由美国波音公司生产，原型为波音707客机。E-3 是根据美空军空中警戒和控制系统计划研制的全天候远程空中预警和控制飞机，有下视能力，能在各种地形上空监视有人飞机与无人驾驶飞行器。E-3 采用4台普惠公司涡扇发动机，单台。